各位亲爱的一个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标股新天地，我是股市大兄陈学兴陈老师。虽然今天的一个台北股市持续的一个开低震荡走跌下来，中场下跌124点做收。尽管探底的危机未除那么对于一些破线转弱的一个股票可能在这个地方你还是要小心再小心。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像今天的一个光荣，成衣厂的一个光荣。那么光荣你可以发现到它的一个上半年每股赚了3块八月营收再创新高。但是业绩这么好，为什么最近的一个光荣最近的一个股价反而怎么样反而从高档的一个下杀下来破线转弱。包括的一个生技股的一个智勤也好，合一也好，甚至北极 KY， 你看北极 KY 股价几乎是怎样，才短短几天几乎是腰斩下来。所以如果说现阶段对于一些才从高档破线转弱起跌的一个股票，在这个地方真的是要小心小心再小心。那么尽管探底的危机还没有解除。但是是不是说整个的一个台北股市历经的一个长达九个月的一个回档修正之后，后市就没有一波报复性的一个反弹的机会了吗？我想倒也未必啦齁，甚至我认为十月见低点啦如果你懂得做掌握一定会暴赚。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其实原因很简单啦，第一个你可以看到齁包括现在市场大家所最担心的 FED 的一个因斯的一个升息的一个决策。那么我们可以看到齁那最近啦部分的一个官员啊他也谈到他说认为长期的一个通膨率预期仍然低主张利率在走向顶峰的过程当中应该步步为营并不是快速到位。也就是说随着美国联准会9月再升息3码之后那么现在在整个这个美国联准会的一个决策官员那么也开始有出现不同的一个声音那这似乎也暗示着说美国联准会的一个鹰式的一个升息的一个策略也开始有出现松动的一个现象。然后第二个我们可以看到包括的一个国安基金的一个账的一个宣布护盘之后，那么近期的一个金管会的一个限空令也开始上堂。并且在整个的政策面仍然有7套的一个剧本备战。所以你想想看啊，很多人看到的是哇今天这个指数在下跌。很多人看到下跌，很多人会很慌张很担心啊。但是大兄看到的是什么看到的是机会。为什么是看到的是机会？其实原因很简单，你可以看到从今天的盘面上你会发现到虽然今天指数在探低点比上礼拜五的低点还小跌一点。但是你可以看到为何在今天盘面上包括的一个的一个宏基集团旗下的一个建机今天涨停在创新高。安控厂的一个的一个天物电还有的一个老爷的一个资本今天也涨停在创新高。那么为什么这些那个盘势能够不会盘势的一个的一个影响能够大涨再创新高，这代表什么样的一个含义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你想想看哦。建机你看也是大兄工商时报跟他推荐人分享的股票。从当时9月16号36块半，你看到今天已经来到多少 ?58 块 4。才几天的一个时间，短短两个多礼拜的一个时间了，你看你只要掌握到一档对的股票光是这样短短两个多礼拜的时间大涨将近60%。那么为什么这些那个股票能够强势的大涨上来代表市场投机力都还在嘛。大人都没离开，大人啊都跌嘛。那么况且你可以看到包括很多的一个跌升股比如说宏观顺德打天下顺德二级体德伟Flash 的一个群联USB 的一个创维甚至被动元件的国巨海盗的一个货柜三雄长荣、阳明、望海以及怎么样以及散装航运的一个汇阳 KY 你可以发现到这些的一个股票其实在上礼拜是礼拜五就已经见到低点那么今天顺势的一个持续止稳的一个大涨上来这代表什么含义代表很多的一个股票基本上它都已经怎么样已经跌得非常深了嘛齁。
啊，那么跌升啊，就会吸引的一个市场啊，法人呐 啊开始怎么样啊，陆续来捡便宜。所以这个行情的看法很简单嘛，你可以看到宏观呐 啊止稳大涨，量增涨停呐 啊突破站上十日线跟均线呐 啊包括的一个陶瓷的一个基本的一个九号也是一样啊。啊，止稳放量，量增涨停呐、啊，啊，突破站上的一个十日线呐、啊，啊，甚至包括群联也是一样啊，今天大涨上来也是突破的一个站上十日线呐、啊，啊，所以啊，这个行情啊的一个看法很简单，啊，面对的一个反复的一个震荡彻底啊的一个过程当中，第一个你策略你要怎么样来掌握，啊，目前就是在等待什么？等待东风，我告诉你啊，等待东风到来啊，一波爆发性的一个反弹行情。哦，即将怎么样啊？即将展开啊，所以啊，在东风还没有到来之前呢、啊，啊，在反复震荡的一个彻底的一个过程当中啊，啊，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这个时候你策略要怎么做啊？其实很简单，策略就是要懂得怎么样啊，低买高卖嘛，哦、啊，短线价差操作哦、啊，也就是说哦、啊，你现在的一个策略在震荡探底的过程当中，你可以啊利用啊隔日冲或当冲的一个策略哦、啊，来累积更多的一个现金部位。哦，等到将来的一个大波段的一个行情启动，大波段的行情来临的时候，你才有更多的一个现金买好股，可以赚更多的钱，你说是不是？我们现阶段我们就是采取这样的一个策略啊，一步一脚印的一个帮我们全国所有的一个会员朋友哦、来累积财务，来扩大活力。比如说你可以看到我们最近呢、我们不论是在大小威力群组方面、我们带着我们的一个大小威力，我们是怎么样来操作。上礼拜我开低下来，你看开低下来9点16分、我马上建议我的一个的一个大小威力群组、直接怎么样偏多操作。9点16分你看、上礼拜五9点16分几乎在在上礼拜五的一个几乎最低点上。然后尾盘的一个震荡的拉抬上来，拉抬的一个百来点顺势当中一趟。你看我们上礼拜在天一胜之后然后今天的一个操作很简单9点9分早盘开低下来，你看是不是又可以怎么样在低阶买回来，低阶买回来盘中急拉上来又100多点了再顺势当中一趟，再天一胜，恭喜大家这些都是我们带着大小威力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群组的一个实战的一个操作，相信你只要是我会员那么最近呢的一个行情的震荡只要你懂得价差操作，都赚得非常的开心包括个股方面也是一样，你可以看到星星呐、IC 再版的星星呐、那么星星这等的一个股票也是我们在之前在去年我们带会员朋友大赚特赚的一档股票当初带着会员朋友一路开心大赚到261块。高档全数开心获利换口袋之后，你可以看到最近我们怎么样带着我们这个快打部队来操作。你看这边讯息都写得非常清楚在上礼拜五的时候9点14分，你看建议会员朋友111啊，你看完全都可以成交嘛。111早盘最低108。111买进，直接买进三成多单。买进三成多单之后，然后尾盘翻红上来收最高。建议我们的一个会员怎么样116以上顺势市价现股当冲获利卖出仅留怎么样一成的一个基本多单这是我们在上礼拜五带着我们的一个操盘团队的一个操作那么你可以看到从111到上礼拜五117，一张价差也有多少，也有6块也有6块当有讯息为证，也感谢大家共襄盛举。然后今天呢，今天怎么做，今天早盘开低下来怎么做？很简单嘛，早盘开低下来再买回来再买回来，再买回两成的多单持股比例维持三成，盘中翻红上来建议会员在118也就是在平盘之上那么顺势在现股当中获利卖出两成的一个持股仅留一成的一个基本多单。你看从113到118，盘中最高120不要说120，我有的卖到119，那个都不管。算118，记账价差又5块。两天两趟的一个张冲就多少？一张就11块。一张就11块。十张就偌济，十张就十一万啊呢。大兄有没有说到做到，买到赚到？我相信只要你是我的一个人，我的一个会员或是我的一个群组粉丝好朋友，你都可以帮我做见证了。
哦，那么像这样的一个股票，你看我上礼，我去年呢、啊，我们的一个代表作，高档全数开金获利换口袋之后，然后这一波的一个股价啊，直接腰斩下来啊，啊，那么直接腰斩下来，哦，那么随着一个这样的一个技术指标、啊、或是各方面都已经严重超跌之下，那么像这样的一个股票，是不是又可以怎么样啊？又可以上下其手，又可以带会员朋友来赚。哦，是不是又可以累积更多的财富？你看我们的一个操作，哦，相信大家都有目共睹。哦，那么再来谈到的一个长龙，我就跟大家说过了嘛，今天这个盘势啊，啊、哦，整个的一个行情啊，啊、哦，如果说要唤起市场累积的归队啊，哦，那么货柜三雄啊，一定要一马当先。所以你可以看到为什么早盘开低之后，盘中一度能够翻红上来，很简单嘛，哦，长龙、望海、阳明今天怎么样？早盘的一个开盘的一个让的一个表现都很强嘛。甚至长龙盘中一度啊怎么样啊翻红来到的一个这样啊的一个上涨啊来到的一个154块啊。哦，你可以看到啊，长龙也是我们在上礼拜五啊都有讯息为证，上礼拜五啊啊144了啊，建议会员朋友144一定都能够买得到。哦，你可以看到144，建议会员朋友直接啊特别会员啊以及顾问会员啊两组会员直接买进的一个这样啊的一个股票啊，直接买进两成的多单。买进之后，你可以看到今天吉拉翻红上来啊，建议会员啊可以顺势啊获利出一趟啊，可以顺势获利出一半，隔日冲啊，隔日冲，你看一张价差10块，十点多了追，十点十班啊，十点十班哦、啊，真的恭喜大家哦、啊。那么为什么哦、啊？我看好长龙，为什么来到这个地方我反而看好长龙？当然，短线你要懂得低买高卖。哦，我们就是这样不断的一个让啊，帮会员朋友来累积财富，扩大财富。哦，那等什么时候东风到来啊，可以全力出击重压的时候，你不必猜，你就跟紧大兄的脚步就对了。哦，我上礼拜我就跟大家说过，尤其今天的一个暴涨的一个讯息啊，哦，还有航运业的一个让啊的一个利空啊，哇，运价指数连16周的一个下跌啊，美西建呐 的一个报价指数啊，九月啊的一个让啊的一个暴跌的一个53%。但是你看到这些的利空，为什么今天的一个涨，今天的一个长龙啊、哦、万海、阳明今天不跌？我就跟大家说过了嘛，股价都已经事先反应了嘛，而且欧美开始来补库存嘛，啊、补库存，第四季整个那个海运业啊，啊，随着报价的一个涨啊，这个回落之后，那么第四季的海运业啊，整个营运啊开始浮现的一个涨，转折向上的一个契机啊，啊，包括环保新法规的一个上路啊。哦，那个旧船哦，即将怎么样？以前的一个旧船不符合环保法规，都要被淘汰嘛，所以运力会供给大减嘛。那运力供给大减，对谁最有利啊？一定是对最具有竞争力的一个让啊的一个的一个的一个业者最有利啊。那谁是最具有竞争力啊？哦，长龙嘛，哦，有高达80%以上的一个船舶都低于10年嘛，哦，船龄低于10年，而且符合环保法规的要求。哦，所以像这样一档的一个股票，你可以看到也是我们去年带会没有大赚特赚的股票。哦，那么为什么这一次在礼拜五上礼拜五我要再度出手？上礼拜五我要再度出手，你看上礼拜五是不是你跟着大兄的脚步，是不是几乎可以买到几乎最低点？哦，买进之后上礼拜五翻红上来，今天持续的一个上的一个上涨。哦，当然我今天我先获利出一半。哦，就算今天的一个大盘跌，跟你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嘛。哦，你今日你有大箱给你扣，哦，做你安心跟着做，跟着赚嘛，哦，跟着大箱的一个脚步，好事就是会发生。哦，那么还有一档，我们上礼拜我总共买3档哈，哦，另外一档就是给一般会员，有3组会员，哦，那么3016的一个加金啊，第三代的一个半导体，哦，那么这档的一个股票也是啊，我们啊在之前从75块带会员朋友一路赚到94块7的一档股票，哦，我就跟大家说过，随着一个电动车哦以及啊。的一个再生能源新应用开始大量导入的一个第三代的一个半导体啊的一个氮化系跟啊的一个氮化镓啊跟碳化系啊这些的一个新应用。啊，那么这些的一个需求你可以看到啊，包括国际的一个大厂台积电都积极在抢攻第三代这一块的一个市场。所以这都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嘛。啊，那么既然是未来的一个趋势，那我问你，上礼拜五哦，回撤的一个涨，上礼拜我回撤最低回撤67.3啊，可不可以买？我没有买最低的，我买在什么地方？我买在71.5，买进之后，今天早盘还一度开低下来，开低下来，很多人可能会很担心呐、啊。但是为什么大兄一点都不担心？你看上礼拜
哦，你懂得低接，今天尾盘怎么样？哦，翻红上来，哦，翻红上来，哦，那么这档的一个股票，我们啊、仍然是持多续报，哦，这就是我们啊、近期带着我们的一个会员朋友，哦、的一个实战的一个操作，哦，我常说啊，只要能够领先别人，他就排在你后面，哦，你可以看到为什么今天的一个让今天股神巴菲特他能够成就的一个让啊、世界的一个首富。因为他懂得买在别人不敢买的一个低点上嘛，因为他懂得领先别人嘛，哦，来为怎么样？来为自己创造更大的一个财富嘛。但是很多人往往是看到股价的一个跌啊，看到指数的一个拉回，又在那边担心害怕。但是往往最好的一个机会，哦，就在市场最有恐慌的一个时候，哦，开始孕育而生嘛，哦，所以现在这个真的是一个难得的一个机会啊。哦，到时候一旦的一个涨，一旦的一个大波段的一个行情来临的时候，就像啊，啊、在当时候的一个8月23号，我们带会员朋友所锁定的一个艾蒂亚，当时候13块2啊，随着一个盘势触底止稳啊，契机浮现之后，你看光是一档的一个艾蒂亚，一路从啊、13块2一路大涨到24块9毛，光是这样一波，你看汉地拔葱直接怎么样啊？直接大涨将近九成呢、欸，直接大涨将近九成呢、欸，而且我可以告诉你。这样的一个机会快了，这样的一个机会快了，什么时候你不必猜，你跟紧大师兄的一个脚步就对了。所以我常说啊，与其啊啊你放任错误不断的一个扩大，啊绝对不是好办法，啊倒不如下定决心寻找新方法，让大师兄来帮你创造新前途。怎么样来创造新前途？很简单啊，钱准备好哦，跟着大师兄准备一起干大事哦。如果说你认同啊大师兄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理念啊跟做法，我们也欢迎大家啊、跟我们取得联系哦。我常说股票不用多啦哦，专人专案规划哦，100万做一档哦，采取单股锁单的一个方式，麻雀纵法的一个方式啊，积小胜。为大胜、哦、加快你累积财富的一个速度、哦、你怎么样来加快你累积财富的速度？很简单啊、哦、你今天你只要打电话进来、或在线上填写好优惠表单、哦、还没有加入标股新天地 LINE 的或 Telegram 的投资朋友、哦、QR Code 赶快、啊、赶快扫描一下、因为这个机会真的是、非常的一个难得啦，尤其面对的一个光辉灿烂的一个十月啊，所以在的一个十月啊、我相信啊、十月见底之后，后面的行情会很精彩啊、所以啊、大兄啊啊、持续啊光辉十月啊啊、的一个特别优惠的活动持续招募中哦、那么今天你只要在线上填写好表单啊、或是啊、来电。啊，跟我们线上的一个理专人员来取得联系的一个动作的话，哦，那么只收一个月哦，大兄特别推出，只收一个月，服务一整年，哦，会期从11月1号再起算，现在是10月，等于你还有一个月，哦，一个月我先来帮你赚啊，赚取这一波的一个涨啊，这一波的一个价差，等于说这段的一个时间。啊、大兄先来帮你怎么样？帮你累积财富啊！哦，那么后面还要再帮你怎么样？哦，赚取大波段的一个涨啊、哦，大波段的一个价差。哦，当然了，你今天哦，特别是你今天只要打电话进来，哦，办好手续，哦，大师兄还会给大家一个大惊喜。到底有多大的一个惊喜？打电话进来就知道了。哦，那么这个机会真的非常难得齁、哦、那这个电话一定要赶紧拨通。02-2321-9933, 控制230-9933, 好你看啦，轻轻松松，我们明天同一时间见喽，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